哦，大家搞早哈。回脑债，有回脑债。我拄则咧偷听自由之声广播电台。好，来，咱开始吼，来读1651年9月16拜六。早起发现停伫厝地南边停船厝的迄只阮的便推船 Conic David 号已经无伫遐。大概开始因为昨昏下晡开始到整个暗暝啊，所透来的强风飘往海上，或者是航往平湖去咯。有一只昨昏伫即个港岛里坐底的篷船对迄当船开始嘛无看的放去。9月17礼拜日，透早看见上水迄只便推船伫咧站又搁转来原停船的所在停泊。阴暗，长官阁下开动伊的动盘来一个城堡顶面特使阁下遮来互请此外无值得记载的重要的代志。9月18拜一上午，特使阁下含几位议员无用咧确实你献即个资料，你读资料啦整理资料。关系到长官 Verberge 阁下含考业阁下中间，以及含牧师 Glavius 含 Harper 中间发生事件的真侪各种搞起来的资料甲证据因为献即寡资料。下午驻守即个城堡的全部的军人，拢武装来即个城堡的顶面的广场，真庄严和中尉Risaer Wells 来识别因为伊最近晋升做南区政务员咱知影去敢若2年就过身了伊也按照军队的习惯，感谢因忠实的服从，随即由长官阁下任命蒋记官 Gittner 接替伊来做中尉。咱来看一下下对注脚 Gittner 下对注脚写讲 Gittner 1634年以士兵来做 Horn 号前往台湾。1639年升做队长，1641年升任做上士，1648年10月23升任蒋记官。另外1634年就来台湾了伫遮一直到即嘛1651年啊已经17年哇，伫台湾17年这台湾，你若算伊30号，可能无遮老啦士兵可能迄当阵无定20通好啊20号左右安尼。结果人生的一大半拢伫台湾含各位即嘛徛去迄个所在共一粒岛伊伫遐16、17年1651年，特使 Verstegen 任命伊继任即个 Wallace 做中尉。1654年，
11个以后，伊就成做日兰亚城堡的中尉。3年后，伊游园是共一个官阶。好，这是接替迄个中尉的，叫做 Giles， 并且伊应该有的礼节庄严来颁布因的升级啦所以长官阁下和特使阁下该同其他几啊朋友出去外面去迄个市镇遐散步。今仔日又阁派人出去巡查新仔人的人头扫单，因为已经7个月阁无去巡查咯，而且扫务处的人也去检查停泊伫即个港内和迄个市镇后面的所有新仔人的篷船甲其他的船只。伫新仔人的头家叫做波伊哥的一只篷船里有查到一寡武器，就甲伊没收，并且将因此来甲因处罚。这1651年52年才出代志才即个告发伊了。1651年9月19号。拜二，差不多是规工拢咧读即个所有搞起来指控的物件中来度过即一工为着要斟酌来读啦所以对即寡物件看起来虽然古月阁下和上述迄寡牧师袂当讲是无过错，因为即寡人伫一寡场合和状况之下。袂记了因应该尽的责任，并且对因合法的长官阁下表现太过鲁莽。不过嘛会当看到讲三对就是上述的长官阁下也伫咧几项代志顶头太过就是一下专横跋扈就是伤嚣摆、伤超过啦家己的即个权威运用到超过所有合情合理的范围以外去就若敢若即寡物件和证据，就会当看清楚讲就是安尼。因此呢，特使阁下和伊的助理认为讲，将来要来看讲是毋是会当设法长官阁下和副长官阁下中间的即个摩擦。有体面来消弭落去，消弭消弭即个弭，我看这边来读。歹势我读毋着消弭即个一个强字边，搁一个耳啊，即个华语敢若读做弭啦但是伫台语读做米其实华语读的英文嘛无一定读准，我查一下。米啦读做米啦，华语读做米，三声的米。好，小米OK。台语读做米米是啥物呢？米是素素的弓，弓箭迄个弓弓放滴，就是米素素的弓是啥物意思呢？看无？安息这就是米好，讲就是因。特使阁下和助理认为讲，看是毋是会当想办法，互即个代志互大事化小，小事化无安尼啦到迄当阵，就无可怀疑无可怀疑，就是剩落来其他的摩擦，拢会当轻松来劝解和好。为着达成即个目的为着希望有一个好的开始，阮就是就是打算要伫搁再来拜四这什么意思？
阮宣了，搁再来拜师。希望明仔载趁着宣布全体祈祷日的仪式，互因双方会当得到圣神的鼓舞，至到会当谦虚落来，并且互相来兴起基督年的真爱。伊用即个燃烧即个燃吼，台语歹讲吼，要安怎讲？并且互相伫基督年的真爱会当产生哟。毋知一时仔想袂起来要安怎翻吼。互期待真久的，像以早安尼的和谐甲团结，自然来流露出来，继续不断来拥抱着他们。应该是讲即个和谐甲团结，吼，继续不断来即个拥抱着他们，这是要安怎翻？并且真珍惜来保存落去，吼。好，9月20，拜三，即个祈祷日上教堂2遍，按照基督教的习惯敬拜上帝，阮的主。为着真侪各种不配得的即个恩惠献上感谢，也为着大家互相的安宁甲和平，以及本岛整体的即个繁荣顺困来祈求。即个写即本的真虔诚，写日人家写日字的吼，都真无信上帝，就含咧提起上帝，逐礼拜你拢写。毋过今日叫拜三吼，拜三祈祷日，伊嘛是写甲吼。好，搁来拜四，咱看伊是安怎做吼。上午约8点钟，特赛阁下按照昨日的会谈，派 Dankers Damas 和 Wagner 先生去长官阁下遐吼，伊写落去啦吼，因为伊住伫较低遐。诚恳来劝解上述的阁下，就是诚恳来劝即个长官阁下啦吼，莫搁再提起现在已经劝伫遐的即个案件吼，并且极力来劝诱阁下来息怒吼，并且先甲鼓励阁下伫咧基督里互相退让和解，安尼以后会当互其他的正义有一个好模样通遵循，互即个结果会当圆满。约半点前后，上述被派落来迄3个人转来报告讲，因去遐按来半点钟吼，转来报告讲，因先误解长官阁下恭敬来问候，来甲请安啦吼。了后，就详细来讲出即个困难的问题，并且请求伊讲，关系到伊个人即个伤心吼艰苦的即个代志，希望伊爱好即个爱好和平的心胸，宽宏大量来对待，互伊阁下和上述的各个阁下中间会当顺利让步和解。但是伊阁下对此不表同意，讲伊长久以来被鼓励、欺欺甲侮辱甲伤厉害咯，已经无法度和解咯。伊真刁直哈，讲伊是直率啦，直率我毋知要安怎翻。直率毋是刁直啦，直率就是真阿萨利安尼讲，伊已经无愿意和即种像鼓励即种虚伪即种虚假的人安尼来往，或者是讲鼓励，或者是讲伊长官本人两人中间必须爱有一个人离开遮讲呛足明的啦，有伊就无我，有我就无伊所以就甲伊讲，
迄毋是解决问题的正确的办法。伊阁下就阁较极端讲，如果认为伊是有道理，为虾米无爱处罚即个凶恶的对手来警惕别人？真下斗啊！即声，特使阁下和古叶以及伊的追随者已经日常来往遮尔久，敢讲也看袂出讲即个问题无可能有公正的结果吗？因为特使阁下前来此地所坚持的，毋是别项，只是要来毁坏伊和即个伊，即正是讲即个台湾长官吼，讲啊，恁来毋是所坚持，毋是别项啦，就是干那要来害，要来毁坏我嘛吼，和我同齐所有的人吼，意思讲要来，就是要来互我歹看就对啦吼。讲伫开会时吼，开会时啊，即个台湾长官几若摆被叫起来徛起来，四过踮遐踅吼，伫遐踅来踅去，就是要来侮辱伊个人的开始吼，就是叫伊徛起来，叫伊出入啊，连要叫伊入出去，连要叫伊入来，讲这就是侮辱伊个人的开始。但是希望以后毋通阁安尼做，啊若无，特使阁下必须要先甲委任状摕出来详细看觅啊，伊敢有即种权力？也是有其他类似的理由，拢写伫即个资料上。后壁即个括号安尼写，我看无全部写伫即个资料上。好，反正就是讲，要叫伊看嘛，讲你小斟酌看者你敢有即种权力？安尼甲我叫我出入叫我喊我来就来，喊我走就走特使阁下对伫即个长官阁下、台湾长官阁下用即个尖酸刻薄的回答来指责伊，以及怀有即种差异的感受，感觉非常的奇怪结果特使阁下非常奇怪原来伊遮袂爽所以拍算今仔日中昼就要亲自去甲伊含伊讲的含伊小讲几句但是因为即个中间有其他的代志，所以就延前到明仔早起才要去。下晡，福尔摩沙议会开会，古叶阁下请求允准伊离开即个会议，也离开法务会议，因为伊被稽查官指控伊私自无益。了解了即项代志，就甲即个古叶讲，只敢若允准伊伫咧处理即个私自无益的即个案件时阵离开法务会议，其他时间不准离开。即个会议中商讨的其他事项，会当自所写的速记、决议录和交起来即个证件去查阅查阅看要哪读。9月22拜五早起6、7点钟中间。特使阁下先通知了后，就落去见即个长官阁下透早6、7点要亲自去甲即个长官阁下要和伊交谈要和伊讲即昨昏对这3个议员代表所听到的答复。到遐留啊小问好以后特使阁下就讲。昨昏真遗憾，来对迄个议员代表的喙呢，知影讲伊一个长官阁下无意就是无意愿和迄个虚假的人来和解互即个特使阁下极为关怀煞无来煞袂用的因为现在是表现即个良好工作的上好的时机，因为迄毋是出伫伊家己，而是出伫咱的即个相亲相爱甚至是出伫咱伫巴达维亚的同事，因伫咧内批呢也如此来要求。
长官阁下也将会因为安尼受到因大大诶懊恼，吼。就是讲，恁若照阮要求安尼来做啦，吼，你会受到大大诶懊恼啦。而且，人若犯错，袂当原谅，却应该会当被原谅，吼。即句啥物意思啊？其实这含圣经诶道理是相像诶，吼。圣经内底讲，无啥物人诶过错是袂当原谅诶，吼。所有代志拢是会当原谅的，吼。所以才讲，而且人若犯错，吼，袂当原谅，但是你嘛应该甲原谅，吼。因此，劝伊阁下无应该遐尔啊固执。不过，伊阁下表示，因为被如此严重伤害到，已经无法度，吼，即个抹平伊的内心，吼。我都能安慰内心，所以伊阁表示讲，虽然这一切拢值得懊恼，但是伊袂当接受，而且表示讲，伊感觉讲，特赛阁下并毋是伊的朋友，吼，就像伊最近也迄寡代表所讲的安尼吼，那敢若讲我直接呛明讲，你根本就毋是徛伫我即边的吼。不过呢，伊愿意搁等看觅啊，吼。同时呢，也会当将一个长官阁下回答的话，吼，将伊所回答的话，一字一字全部来个写落来。伊嘛无要伊啦，伊嘛算袂要紧就对啦，吼。伊赞成啦，吼。特赛阁下呢，因为看到即个长官阁下毋肯改变伊的主意，认为讲啊。毋免阁多费即个口舌，吼，就是毋免阁加讲啦。所以就真亲切来辞别离开。毋过因为早暗已经有通知长官阁下，今仔日早起要召开法务会议，所以上述所以即个特赛阁下就邀请伊同齐去来顶面，吼。约了半点钟了后，按照开会通知。法务会议伫个城堡顶面遮来开会，来处理一寡细项刑法案件，以便明仔载来宣判执行。伫个处理即寡案件当中，被收押的 Dirk Snook 真粗鲁大胆来伫个腰边伫个腰的遮吼，佩带着长剑行入即个会议中来，哦，真大胆吼。甲伊做军交互稽查官吼，对即个就是甲一寡问题吼的答复，其实是完全伊是写讲完全相共的答复吼，交起来吼，都交去互即个法务会议啦吼。伫个即段时间吼，对伊迄个案件拢无提出任何其他的答复，即个会议完全袂当理解。一个刑法的嫌疑犯竟然会当遮尔大胆就入来吼，遮尔大胆行入来吼。不过即次就当作讲是无去觉察到即个情况之下发生，将来若是阁发生即种代志，袂用阁容忍即种骄傲，一定会当场甲伊的剑甲伊摕落来，甲伊没收。阴暗倒了后，特赛阁下讲，有一只属伫是那生意人兼头家，叫做三社的胖船。该船的主管是伊的表兄弟，停伫即个港内，已经准备好，明仔载要出航前往宁波府。是即啥个表兄弟啊？特赛阁下的表兄弟哦。好，要讲。明仔载要出航前往宁波，吼，是一个真好的沐浴的地点，是伫个西南沿海，现在是属伫个，我阁袂记达人要哪读啊？达坦哟，达人的即个辖区，就是宁波即马已经算
清国的啊啦吼，毋是大明的啊啦。真讨厌啊！即、个 Apple 即个 copy 功能，我定定拢第一道拢试拢无反应。读，第一个是读做读，第二个敢若是趁，对，踢趁哦，踢趁。现在是属伫踢趁人诶即个学区吼。因此伊就咧问讲，是毋是应该利用即个机会写一张简短诶批去送去互伫遐即个踢趁政府诶迄个三个大官，先间即个将伊了后，将伊讲话啦吼。就请求将来温泉阮每一年派一两只大船对遮去遐安全来交易。即个提议，长官阁下和其他议员听了，也考虑了可能的结果了后，就拢赞成。而且，即只帆船吼，将会伫六个礼拜内，就会对遐来带着消息转来遮。即张批呢，将会附带规匹或者是半匹的即个绒布，叫做大多罗绒。希望借此互即个上述的工作得到良好的结果。为着即个目的，因暗着要调换迄个希腊生理人三社甲新社来请因帮忙来翻译即一张批。并且请因帮忙一寡其他的代志。要暗上席商务员 Johannes Dankers、解读牧师 Teschmacher 和 Glavius， 同齐对此地经由陆路前往小人，要去遐处理因的私人的代志。因为 Dankers 先生甲 Teschmacher 牧师已经分别被任命做该社的政务员甲牧师，所以以便讲即两人伫遐会当互相协助因的任务。今仔日有一只帆船对厦门来到遮，坐23个希腊人载来520稻米、30斤的日本的薰草，甲8袋的布料。9月23拜六，上述要送去林波府的迄张批以及翻译文由特赛阁下和长官阁下签名。封印起来，并且交予上述迄只帆船的主管，答应伊讲，若是会当及早带回好消息，一定会诚实来甲伊酬谢来甲伊酬谢酬应该是读做酬吧，收啦，应该读做收谢。读做收着，应收嘛所以一定会诚实来受谢伊。伫即个承诺之下，该船的主管因暗就开航出港去咯。今仔日下晡，特赛阁下由长官 Verbuch 阁下和几个文官甲武官陪同去即个城堡的大门头前，要伫遐来视察，会当按照本国语7号决议。要起造的一个真水、真古水又阁有防卫作用的城外工事的地点，伊是写小巧啦，小卡，小巧看起来毋对啦应该建造直接翻无容易理解一个真水又阁真小巧各位若有啥物翻译的意见，再甲我留遮话。我哋要去看迄个城外工事的迄个地点，但是呢，对展示出来模型迄个 model
对该公司的大细以及如何建造引起一寡争议，因此就暂时停止进行。9月24号，礼拜日，有一只胖船对港南来到遮，坐65个人，是属伫希纳行李人西捞的船。再来450担护照甲一寡其他的商品。也炸一张批来互特塞阁下，是以前迄个坐希纳人的胖船对巴达维亚出航，被暴风飘去遐的迄个荷兰人大公叫做 Peter Andries 所写来。批里写讲，伊自从伫遐起山以后，若无被国王含迄寡大官恶劣对待，颠倒是受到真好的款待，并且佮讲，甲伊讲，将会伫咧最上早的机会送伊转去巴达维亚，去为国王来总督阁下请求，会当像以前安尼自由来派阮的大船载着商品去因遐交易。而且万一阮的船只因为暴风或者是其他的缘故，伫伊殿下的宴会来遭难，或者是失去桅杆，或者是上围，拢会当无阻碍来驶入去港湾来修理。为着即个目的，因随时拢会提供适用的盐木、含良好的即个茶帮，而且会派人协助。即张批是本9月6号对迄边所写来，内容含阮以前所听到的消息完全是符合。我查一下符哩，符吼，读做第5声符吼，符合吼，符第5声应该变调变第7声吼，听到是完全符合。9月25拜日，上午约10点钟，尊严的法务议会伫城堡顶面遮开会了后，只有被告 Snook 来提交伊反驳检察官的答复，别无他事。9月26拜二，早起拍开城门的时阵，上级商务员 Johannes Dankers 就入来。伊讲，伊和伊的同伴牧师 Glavius 甲 Teschmacher 两人，约伫咧昨1点钟坐一只希纳人的舢板对小人转来到遮，伫咧城外上述伫咧城外 Glavius 的厝内来过暝。特塞阁下对考的人接到报告，因是去观看该啥年的迄2座砖仔起的公司的房屋了后，就伫这2个小人社的主政者，就是上述的丹克先生甲 Teschmacher 牧师中间，为着谁应该住伫的迄间上好的厝，已经发生争议也未上任，2个就开始咧抢厝啊因此呢，特塞阁下拍算讲，今仔日下晡伫咧佛罗摩萨议会中来提出此事，来做一个决议，互双方会当及早知影讲，因要住是倒一间厝。这项代志随后伫咧开会中来提出咯，并且请议会商讨决定。结果一直决议迄间伫咧小人社里上大，而且上壮观的厝该厝是伫遐特别为着政务员所建造的以后爱由一个丹克先生来住。离迄间厝无偌远的另外一间厝，事先已经确实有整修过，算爱甲物件刷刷，腾空出来，要安怎讲？袂晓翻交互即个算爱
腾空出来吼，交互上述的牧师 taskmaster 来带。而且以后若牧师同齐派驻的所在，即个徛家就是伊的大厝的优先权，拢是归所有的政务员来享用吼。何况消人的政务员一直拢是上承受来往以及过年的朋友打扰的人，就是讲，何况即个消人的政务员一直吼，伊大概即个南北二路经过的吼，拢定定拢来伊遮住嘛吼，来遮甲交了，所以伊遐住较好诶吼。所以就是意思讲，伊爱上大间仔互伊住吼，人袂去甲责做牧师诶来责做即个政务员嘛吼。安尼讲有理吼。好，今仔日一个要暗啊，特赛国下和长官国下先沟通了后，各写一张批寄互卑南的主管，就是士官 Jacob Dusseldorp。都有注卡看者，讲即个 Jacob Dusseldorp 含进前迄个士官无共名吼，卑南遐吼。讲即个 Jacob Dusseldorp 1651年以上书前往卑南，吼，就是今年才去吼。1655年3月，伊永远是担任同一个职务。好，写批互即个主管啦吼，主要内容是讲命令伊伫接到即寡批了后，爱通告大家讲总督 Cornelius Van Lin 已经离开，并且伊应该有会礼节宣布 Karel Reiners 阁下已经成做荷兰东印度的总督。叫伊爱去报答就对啦，报答即个人事命令啦。9月27，啉一下水。我本来加倒一寡水。哎呀！好，来，咱来开始。9月27拜三，因为特赛国下伫本9月21号对议员代表迄三个人叫做丹克斯、达曼斯加即个维根奈尔的即个口头报告口头的报告讲清楚来知影讲。长官阁下对平息所发生的迄个纠纷的建议，这翻译安尼，我直接安尼读，大家听无吼？就是讲对即个口头的报告啦吼，特赛阁下知影讲，即个长官阁下吼，对因所建议要安怎平息即个纠纷的即个建议啦吼，是无遐尼是遐尼啊毋肯接受吼，而且对伊伫个过程里所亲自体会到吼，因为伫过程里有去直接去找伊嘛吼，亲自去体会到安尼吼，遐尼啊毋肯接受，所以呢，三队呢，另外一边的人毋若是古月阁下，连牧师 Glavius 和 Haber 吼。拢表示讲这是真需要，而且会当可行的建议吼，就是讲，颠倒是另外一边的人会当接受啦吼。虽然讲因嘛是拢受到长官阁下真无公平的待遇吼，但是因愿意接受吼，就是意思讲愿意留一步啦，大家好好斗阵。
因此，这整个问题现在就只敢若看长官阁下一个人的态度了。哦，这个，而且做这个主管咧，来歹做吼。所以呢，特使阁下就伫咧今仔日上午派上述迄3个人，搁再一次去长官阁下遐，要极力来劝伊改变伊以前的决定，毋通坏心到遐尼啊歹沟通吼。也毋通遐尼啊敌对伊的同僚，伊的一个同事吼，一切拢爱有益伫咧健康的和平来设想。现在即一件好事，若是如上述，就拢全靠伊一个人的决定咯。即马代志就看你啊，就对啦。我看是无可能吼。咱来看，约了半点前后，上述的代表转来报告讲。即个一再提起着的长官阁下，犹原是即个一再提起着，就是讲即个长官阁下啦吼。伫咧即个日志顶头一直讲起即个人嘛吼。长官阁下犹原坚持伊早的讲法，对即个和解完全袂当同意。伊感觉真奇怪，为虾米特使阁下要安尼来干涉即个私人的问题？伊真明白故意即个人，也知影讲伊的作为含伊的意图，因此无想要改变伊的想法，也请除了公司的事务以外，希望莫去甲交了。而且伊对着含牧师 Glavius 和 Harper 2人和解的代志，搁较无想要听。伊重新提起比这2个人用口条和文字严重藐视甲侮辱的数次的往事。虽然如此，伊犹原一直以应该有的尊敬甲友谊来对待因，甚至每一次因对内陆来到这个城堡的时阵，伊也拢互因甲因安排适当的这个大的所在甲困房。伫所有即寡怨言当中，伊长官阁下也提起讲，有一斗为着200甲的土地，伊被牧师哈伯辱骂，叫伊大声甲骂吼。后壁挂好写讲，迄寡土地根据该牧师的声明，是伫咧巴达维亚的时阵，就已經赠送互伊赠送互伊，互人去开垦的赠送互伊是赠送互谁？牧师哟。但是因为长官阁下毋知影此事，所以回答该牧师讲，互伊先写批去请示巴达维亚的命令，再搁讲。就是讲，伊应牧师讲，等我请示着命令再讲。该牧师听到即个答复就非常的无欢喜大声嚷起来讲，每一个人拢取得伊所要求的，而我但是我呢，还阁必须要听你的即个一些摆布摆布要安怎翻袂晓。真骄傲来用喙齿夹着伊的即个大武功的指甲就是你讲即句话的时阵是安尼。喙齿夹即个大武功的指甲讲我逐个拢取得因所要求，干那我阁必须要听你踮遐543，而且呢，还阁伊的这长官阁下宣告讲，伫伊的任期之内，所有的牧师拢袂阁提供协助甲友谊咯。恁稍等者我楼顶发出奇怪的声，我去伫楼顶看者。
查某囝楼顶吐到乌叫。15分好，我今仔我甲即篇读好了吼。好，讲即个牧师就安尼放掉嘛吼，讲以后伫个任期内吼，袂搁再提供协助甲友谊，就敢若亲像即个哈伯安尼吼，伊即嘛常细来讲起牧师 Glavius 长久以来是如何安怎苦学来对待伊，侮辱伊到无法度忍受的程度。伫即个伊即个事实当中，伊最后情绪非常激动起来。暴怒起来讲，莫阁甲我提起和解的代志，因为我若甲即两个牧师和好，我一定会被上帝敌视吼。若现在以后也永远袂和好。不过，我会甲即个 Glavius 诉状，尽我所会当，尽量继续甲收集起来，一直到汇集做一大塔吼，互伊所犯的即个丑陋、肮脏吼，一个所犯的即个垃圾代志吼，像历史安尼清清楚楚甲证实出来。即寡诉状我袂等遮来交出去，我要寄转去荷兰出版，互全世界拢明白，即个牧师 Glavius 是有偌可恶一个人。顶头即寡对话原本来甲上述的特赛阁下讲了后。特赛阁下遂派上述迄寡代表，除了丹克先生以外，该党秘书坎塞拉尔，搁再落去城堡遐去问即个长官阁下，是毋是愿意甲伊所收集，现在还搁放伫伊遐的控诉即个 Glavius 所物件拢摕出来交办，互阮详细来读过即寡诉状了后，对经过情形会当有充分的认捌。对此一直到现在，阮也完全无清楚，这是挂号内底写讲。对此到现在，阮也完全无清楚，并且会当按照情节的需要来确实来办理。但是长官阁下断言拒绝交出上述的物件，伊讲到适当的时间甲地点，伊会甲即寡物件公开出来。特赛阁下含即寡议员吼，挂号写讲，因是为着要来听即个报告而专程被调入来。特赛阁下房间的吼，就是即款议员啊吼，特别去甲因调来遮吼，为着要听即个报告。因知影讲即个不得体的拒绝，不得体的拒绝啦吼，我不晓烦吼，真无适当的即个拒绝了后吼，就是讲即个毋知好歹安尼拒绝吼。经过详细考虑了后，就决定讲上述迄三个人明仔载上午爱搁去长官阁下遐，搁再一次请伊甲迄款物件交起来，并且拍算，如果长官阁下毋肯或者是拒绝将即款物件，以及控诉牧师 Glavius 或者是任何其他人，而且现在搁保存伫伊遐所有物件交起来。安尼，阮就必须要对伊依法抗议，伊必须要为着因此而可能造成的所有灾难甲困难来负责，也必须为着公司或者是一般人可能因此所招致的所有的开销吼甲损失来负责，吼，就如同对今仔日为此特别决定的决议录会当详细阅读安尼。今仔日有一只胖船对厦门来到遮，坐69个新仔人甲一个妇人人，再来要摕去市场的各种杂物。也有一只胖船对平湖来到遮，坐8个人，再来8只牛甲10担西瓜。好，今仔日读到遮啦吼，9月27。好。好，读到遮吼，我来看一下阮查某囝是，好 ，OK， 好。好，等下看，